古代的话，其实这些都要考虑啊，所以我们现在先把它限定在现代的藏语啊。所以这19个当机制的时候呢，真正在一个音节里面以一个最大组合来的话，真正要考虑到拼音的一些要素呢，主要是考虑这3个：基字跟下加字，还有后加的拼在一起的结果呢，就是这个音节的拼音结果。不需要考虑前加、上加、再后加。但是如果是这11个的话，要考虑这5个。那先有这个概念之后，我们再来我们来看前加上加对它的影响，刚刚已经说明过了所以其实在这里我们现在的重点都是摆在基字跟下加后加的的一个拼音结果。所以我们现在限定的范围就从这里来看那这里还要知道一个基本东西，就是说，在一个音节里面参与拼音的这些要素就前加、上加、后加、再后加，还有下加来讲，这5个或者说这里的这5个，只提供子音参与拼音，只有基字提供子音跟母音2个要先这样记就是一个音节里面子音的部分呢，有6个提供就是前加、上加、后加、再后加基字也提供，然后下加也提供。但是母音只有基字才能提供母音。那我们现在要谈的这个部分就是基字跟下加还有后加的这个拼音呢，我们通常会说基字它提供子音跟母音2个部分，下加提供的子音呢，它主要是影响基字的子音，它是去影响基字的子音。后加提供的子音呢，它主要是影响基字的母音。这个观念很重要就是说下加提供的子音呢，影响基字因为我们说基字它是由子音跟母音构成嘛，子音在讲的时候，子音一定在前面嘛，母音在后，所以会先影响到子音的是下加，那会影响到母音的是下加之后的这个后加，才会影响到它的母音。所以基字的子音在拼音的时候，会因为有下加的关系而受到改变，然后基字的母音呢，在拼音的时候，会因为后加的关系呢而受到改变。大家先有这样的一个认识那我们现在就先看我们现在把这个部分先抓出来看基字跟下加结合的情况。我们现在是会一个一个说明，就是说先讲基字跟下加等一下会讲基字跟后加，到时候呢会把这些再把它组合在一起，但是我们现在是有点做分解的个别来看这样。那这个请看刚刚第10页
第十页的那个圈圈6那个规则哈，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11个字母当基字的时候，会受前加上加影响的一个情况。那细部哈，再请各位自己看。底下我们看的是圈圈8的圈圈8的基字与下加字母的一个组合哦。那我这括弧里面有提到哈，就我刚讲的下加字母哈，这里可以加几个字哈，下加字母提供的子音在下加字母的后面加一个提供的子音，主要影响基字的子音部分那我们要来看的就是说我们上个礼拜有谈到，有几个字母可以当下加字，这个要很熟，4个哈。好，这里顺便再问一下，有几个30字母里面有几个可以当后加？10个。那10个里面有几个又可以当前加？5个哈。那10个里面有哪些可以当上加？3个哈。后加的10个是哪10个？卡拿、塔拿、帕玛、阿、拉拉萨。前加了5个。卡塔帕玛阿卡塔帕玛阿。上加的3个。下加的4个。瓦雅扎拉，瓦雅扎拉所以我们现在就要看基字跟瓦雅扎拉的一个组合那我们说，一个基字，它底下如果加瓦的时候，那个瓦要改写成什么样子？一个垂线在一个三角形嘛如果加这个是从瓦来的如果加牙的话呢，这个牙要改写成什么样子？也是有个垂线，然后这样如果是ရာ的话呢，改写成一个垂线，然后往上拉的话呢，不变保持不变。我们现在就要看基字跟4个下加它的一个拼的一个结果。这个拼起来就是它的拼音结果基字跟下加的拼音结果。假设一个音节里面只有基字跟下加的话呢，这个拼出来就是最后的这个音节的那个音了，最终的音了那我们来看那个第10页第10页呢，我们现在看的是这个部分这一排呢是基字，这一排是基字。然后当它加了瓦下加的时候并不是所有基字都可以加瓦下加我们可以算一下可以加瓦下加的其实只有18个，只有18个。是不是18个？而且这18个里面有2个很特别是我看一下第4个。这个卡呢，它已经加了ရာ下加了，就再加一个瓦这个瓦下加呢，它可以少数的字这个瓦下加它可以接在其他的下加之下这是其中一个这个也是蛮重要的一个字这个字呢本身是一个名词场所这个字它用在很多地方譬如像变金厂可能大家有听过变金厂，前面加一个这个这个还没教了这个拼音还没教，先记一下，它是念缺渣缺渣这其实有点一深这个连读我们后面会再讲。缺渣的话就是变金厂
法的一个场所哈，那这个就翻成变形场。还有像学校学习的场所。这个是 lob， lobra。哦，还有我们说那个僧侣茶巴。很重要的一个字啊。还有工厂啊，所扎，或者工厂。这个所是制造的意思。那刚刚这个 lo 是学习的意思。哦，所以跟这个茶有关的哈，就是它这个本身要念茶。为什么念茶？等一下我们就会说明。可能有人会怀疑说，这个念茶为什么在这里要念渣呢？这个牵涉到连读这个比较复杂，这个后面才会再讲目前我们学单一音节来讲的话，这个念茶先这样子记娃下加比较特别的是这一个字它可以在ra下加在之下再加它还有一个5、6、7、8、9第9个第9个帕雅达恰的底下再加一个娃下加的这个这个是那个占卜的意思或者征兆的意思念恰18个可以接娃下加的情况呢，只有这2个是比较特别的就是说这2个娃呢，还可以再接在其他的下加底下那娃下加很简单它只有表形不表音，等于说机制加了它呢，声音还是跟原来的机制的音是一样的拼音结果是一样的但是它有一个视觉的效果就是说有加东西，但是音跟原来是一样那通常娃下加的作用是什么呢它其实是帮助它有一部分的功能是在帮助我们去知道一个音节里面，特别是3个字母。我们上次有提到3个字母从左到右这样排列的3个字母呢，它要辨认机制比较难一点嘛它牵涉到2个规则嘛，不是吗？如果第3个字母是萨，第2个字母是卡啊爬麻的时候，第1个字母是机制。如果不符合这个规则的话，第2个字母是机制嘛，对不对？这个规则要很熟。通常呢，加一个娃下加可以帮助辨认机制所在的位置比如说我们上次看恶鬼这个词我们上次有看到这个词以有时候呢，你会看到有一些书它会在这里加个娃，就告诉你说机制在这里了，这样了解意思吗？读音还是一样，跟这个音跟这个音是一模一样，但是它